职场里21岁的许家恩来打工。我问你也是工作，对，2006年那你工作。他负责文书工作，不因自家公司就轻忽懈怠，但也因为从小就在职场帮忙，大学4年级他却早有社会人的思考，跟同学完全没交集，曾让爸妈好紧张。以前呢、啊、现在不会，因为现在都抓的，现在都他们都回来就到哪里去，就到说你现在几点了，你们开会有开这么晚。不逛街玩乐，家恩加入的是静思鼓队，不是去练鼓，就是在练鼓的路上。来自慈济家庭的他，2年多前加入鼓队，投入热情，更学会融入团体。他的脾气很犟，他去鼓的这一些过程，我是觉得小孩子有成长。但今年3月，他骑车被撞，右大腿骨折，家人庆幸有行善才能重业轻受。我会觉得，哎，你已经逃过了一劫呢，而且你自己有付出，有在做，大事化小。家人不责怪，还轮番照料，更让他忏悔。对不起爸爸妈妈，因为受伤是一个人受伤，是全家人的事情。只是这场危机，他被迫离开孝亲祈福会的鼓队。难行能行，他转而加入手语演艺，同样展现法入心的青年实力。台新闻陈一真、陈立伟高雄报道。